高温的干旱天气持续肆虐中国重庆以南的地区，长江处于60多年来最低水位，导致许多农作物枯萎，引发粮食秋收的隐忧。画面中的这个农场旁边本来有一个旷大的社区蓄水池，而如今已经干枯成小水池，周围满是龟裂的泥浆。这些都已经干了，这是干旱引起的，这些都是马上就会死了。在摄氏41度的高温天气下，水分急速蒸发，导致水池和供应渠道干涸。当地农民每天必须抽取6至7吨的地下水为农作物灌溉，但依然不足以让所有的庄稼存活下来。到时候如果以后每年都是这个样子的话，我们也会想办法来处理的。就是该打遮阳网的就打遮阳网，每天浇水，到时候灌溉。喷淋，这喷淋到时候全部都要做这个喷淋，都要做用那个自动喷水，这样来减少那个损失嘛。重庆官方保守估计，有100万农村人口将面临饮用水短缺问题。而中国国家气象局在星期六指出，许多地区的干旱状况有明显的恶化。华中部分地区也已经宣布了完全错过夏季播种的季节。